这期景点自驾新疆恰西国家森林公园。恰西景区位于新疆维吾尔自治区伊犁哈萨克自治州，跨巩留县东南部山区和特克斯县东南部山区。现在已经开车进入了景区。 门票1人30元，60周岁享受半费。道路左侧就是新疆特有的杉树。恰西景区是国家级森林公园，现在行驶在盘山公路上。景区草原广阔，牧草优良，历史悠久的草原文化在这里孕育和不断繁荣发展。 这里森林与草原交织，深峡与阔谷错落，草原与林冠相间。春来花满山，秋去夜似火，雄奇中透着秀美。 以其景色优美、原始古朴著称，是塞外江南风光的缩影，是户外露营徒步天堂，是画家、摄影家创作的圣地。景区内云杉、乔木、灌木丛生，林木种类繁多。 汇集了天山北坡的大多数树种，在国家农业展览馆陈列的云杉王结样就出自这里。今天开始，让我们一起走进恰西。